磨牙放屁打呼噜，全让你占全了。我要疯了！我让你！哎呀妈呀！就这样还不行啊！让你活！让你打！哎呦我的妈！让你活，让你打，拖出来，拖！在这睡你！我在这厨房这儿睡来了，这睡毛愣了。啥人干啥？这还给整迟到了，还不来呢？你就是来相亲的燕燕是吧？你就是大勇啊？啊，对，我就是大勇。不是，你说咱俩相亲，你咋就穿成这样就来了呢？你再看看我，要我说吧，你这条件指定就比不上我。哎呀，对，我的条件肯定是赶不上你，是吧？我就说你比不上我吧。对。那行吧，那咱俩是来相亲的啊。那我就给你介绍一下我家的基本情况啊。好。哎呀，你看我这穿的，你就知道我家啥条件，对不对？就说那个存款吧。对了，你知道手机号多少位吗？那我家的那个存款，手机号有多少位，我家存款就有多少位。哎呦我去！再说说那些房子吧，就我家那房子啊，在各大一线城市啊，都有我家的房子。再就是这个车吧，我跟你说，我家那车呀，365天，天天开就不带重样的。哎呀，你这条件确实不错，我真是比不上你啊。但是我再介绍一下我。等会儿我来电话了。喂，晨晨啊，你要过来找我玩啊？哎呀，行啊，没问题啊。那你来了，所有的消费都包在我身上啊。哎呀，没事，那是啥问题呀？我跟你说，就我们这儿各大5星级酒店、旅馆呐、饭店呀，都是我家开的，你就敞开来吃啊！哎呀，你来了呀，什么都不用带，我跟你说。对呀，就我这条件，你不知道啊？行，那你来了给我打电话啊，等你。还挺忙的啊。是啊，有点忙。忙点好。等会儿我又来电话，接个电话，不好意思。喂，秀秀啊，你要去三亚？哎呀，你不早说，我这不在三亚待了大半年吗？我刚回来。对呀，刚回来啊。你啥时候去啊？那行，那你去了提我名就行啊。哎呀，你又不是不知道我啥条件，对吧？就三亚那海景啊、别墅啊、那酒店呢，那你要去肯定是我家的，对不对？那到时候你提我名绝对好使。行，那没事啊，不知道无所谓啊，我让我家司机去接你就行。啥呀？我现在穷的就剩钱了。行，咱俩都是姐妹，你别跟我客气啊。好嘞，好，好。哎呀妈呀，打完了。又来了，我接一个啊。小赵啊，你也要去三亚啊？那行，你去呗，咱俩这关系，你公司的人都去呀。
200来人啊？那行，没问题。那我叫我家那啥开私人飞机去接你就行，有多少就能给你装多少人，你放心就行。哎呀，那去了绝对我给你安排，到时候找人去接你们啊。啥呀？咱俩这关系啊没得说。啊，行，消费都包在我身上。对了，还有你吃饭啥的啊，那些消费啊，你一定不要跟我客气啊。啊，行，好嘞，电话联系。好，挂。不好意思啊，我这一天电话接一个，实在太忙了。忙点好啊，忙点好。那啥，哎呀，我这条件啊，真是比不上你呀，确实比不上。是啊，这看得出来啊。看得出来。哎呀，哎，那等会儿，不好意思，我这接电话，接电话啊。行，接吧。哎，爸呀，那干啥呢？我还能干啥呢？我这相亲呢，干啥呢？啊，我相完亲，我就回去了啊。好，哎，爸，别慌，我还有件事要跟你说呢，就是咱们这个市里城里这些东西，5星级大酒店，KTV 场所什么的，现在不是也严打吗？对不对？咱们该查，该封，知道吧？啊，你看不顺眼就查就封。对。好，我挂了啊，挂了。忙啊，那啥，你爸他是干啥的呀？哎呀，我爸可厉害了，我跟你说啊，我爸就管到这些5星级大酒店、KTV 这些娱乐场所，是不是？看哪个不顺眼了，就该查，该封。哎呀，哦，那你别说，你爸还挺厉害啊。就这实力。哎呀，等会儿又来电话，哎，不好意思，忙。喂，哎呀，三大爷呀，这咋的？你想从三亚回来呀？你别回来了，回来干啥呀你？咱们这儿老热了，你在那儿多舒服啊，是不是？等过几天我跟我爸妈去找你玩去啊。好，哎，三大爷，我再给你说个事儿啊，就是你们那个三亚旅游景点那个别墅是不是挺多的？啊，对，我跟你说啊，别要这么多。看哪个不顺眼的啊，该查封就查封，该拆的就拆，知道吧？哎呀，对呀，你说说啊，要那么多别墅干啥呀？啊，饭店酒店干啥呀？是不是？让那些其他干饭店的那些酒店的咋赚钱呢？对不对？该拆啊！哎，好嘞。哎，你看这太忙了，哎呀我的妈呀！你三大爷他是干啥的？哎呀，我三大爷啊，他是三亚的拆迁办的局长，对吧？就管这些旅游景点啥的，看哪个不顺眼就拆。哦，是不是？这样。哎，不好意思，又来电话啊！奶呀，你给我打电话干啥？我这是相亲呢。不是你咋又给我提这事儿呢？烦不烦人呢？我说了不卖就是不卖。你说咱们家这30架飞机，你说你卖它干啥？咱家缺这点钱吗？啊？你呀就把这30架飞机就停咱们家飞机场上就行了。到时候我相亲成功了，我把对象领回去，我们开着飞机去旅游嘛，多好啊！你卖它干啥呀？啊？别卖啊，听话。哎，好了，我挂了。费劲。你奶是干啥的呀？我奶啊，哎呀，我奶可老厉害了。我跟你说，我奶就是管飞机的，知道吧？哎呀，这刚才听你说你这条件，我咋感觉有点配不上你呀？这条件这看出来了，是不是？配不上吧？我跟你说实话吧，我刚才跟你介绍我自己啊，你那是吹牛，都是假的。这吹牛假的呀！哎呀，说实话啊，我也是吹牛，也是假的。你也是吹牛啊？那吹牛呢？那咱俩这吹牛都吹到一块儿去了，那是不是也挺合适的？要不咱俩？合适什么呀？合适的。
你说这咱俩这要在一起吹牛的话，你能把牛吹上天去，还合适啥呀？这哎，你什么玩意儿啊？看不上我，我还瞧不上你呢。算了，我找下一个吹去。